OK， 我们公司全新开发科技股份有限公司，主要是以白光 LED 为我们的主要核心技术。那我们的植物灯呢，它是以白光下去做呈现，那它的好处是有别于传统的红蓝光的 LED。 那红蓝光的话，其实在我们人视眼，就是肉眼下去久了以后，其实会蛮不舒服的。而且传统红蓝光 LED 它主要是就是 focus 在让植物做光合作用，所以让它长得快。那我们的白光 LED 它是一个全光谱，它的光谱里面涵盖了各种不同的颜色。那虽然我们肉眼看起来它是白的呢，但是它可以让植物去吸去做一个吸收，让植物呢不只是长得快，而且是长得稳定，以及让它的营养价值是足够的。我们的植物灯呢有很多不同形式，有做成灯管以及灯板，或者是像这种平板灯。那我们的其实主要是看客人这边他需要的是哪一种形式，因为有一些植物工厂呢，他们可能会偏好像灯板这一类的，因为我们的灯板它是一整片29×49公分的尺寸，上面有200多颗 LED， 它的范围算还蛮大的，所以可以让植物做均匀的照射，所以植物的成长不会说有一些部分它是可能长得不好，有徒长的状况，或者是说长得特别大，就是整个会让它比较均匀，让我们卖出去的菜卖相也很好。那我们这个植物灯板的话，它有一个特点，因为一开始我们出来是有出不防水的，但是在植物工厂的话，他们在浇花的时候会碰到水，所以像我们这款，我们有去帮他做比较特别的 coating， 所以它是可以防水的。植物工厂的人他们在使用的时候喷到水是不会造成 LED 的损伤。另外，我们有出这款平板灯呢，它非常的特别，因为它的表面上有特殊的聚光膜。那这个聚光膜的话，可以把整个PPFD 给提升很多，所以在于一些植物它会比较需要高一点，就是比较强一点的光强度的话，是可以使用这个的。而且这一款我们有做2尺，现在这个是4尺的。那我们也有依照，就是有一些客人他可能会有比较，他的成架可能尺寸会比较特别，所以我们另外有2尺的可以让客人去搭配的使用。那这款平板灯它的好处是在于说，我的背面这里我可以设计，就是边边这边呢，我可以设计是让用螺丝把它固定锁起来，或者是说我们有这个是可以让客人做悬吊的，而且可以调它的距离，就是依客人的需求下去做。另外我们有还有这个调灯的话，它是可以应用在比较不同的地方做补光的使用。另外，我们的灯管的话，这款灯管就是如同后面海报上面所写的，我们的灯管是这个是新的，把它做成军光型的植物灯，它主要就是要改善传统 LED 灯光它光照不均的现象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传统的 LED 的光照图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的落差最低点跟最高点的落差呢，整整差了40%。但是我们这款的设计呢，它可以让整光均匀，也就是它的落差并不会差很多，所以植物的部分它是可以被均匀照射到，不会因为旁边的光强比较不够，导致植物会有徒长的情况。另外，我们公司还有专门实验室在用的这种灯箱，因为有一些实验室的研究人员他们呢会想要去做实验，看哪一些植物它是偏好哪一种光谱的，所以这款是还蛮适合一些比较实验型的那个工程师来使用。那我们公司还有另外帮人家做植物工厂整个 turnkey solution， 也就是说帮他们把整个成架做规划，然后以及规划好整个安装，到最后就是栽种教学的部分。那
大家可以，如果对我们公司的其他产品有兴趣的话，可以上我们的公司网站 www.solidlight.com。谢谢。